哥，我给你看个好东西，我淘了个好宝贝。哟，这个还不错，妈妈。这个效果不错，1500买的。1500能买得到吗？我1000块钱买的。我不想着你又被骗了，今天反正还不错。哥，你想想做啥题材好？这个的话，题材有好多种的，只不过三彩味挺好的。这边有条水线啊，有条小裂纹。我这个货型的话要修整一下，我们不管做什么货，先要找货型。OK， 这货型先修好，然后这白的摘成俏色，然后把这黄的利用好，整体这个货布局都效果会很不错。要俏色巧雕，整体效果绝对出来好。这个白肉和这黄粉一定要分开，它的色差会更明显。行，哥，那你就自己发挥呗。那行，后面我做好，到时候让你看，好吧？好。这个料我选了什么题材呢？做两只鸳鸯戏水，两小无猜，也祝我妹早日找到另一半。来，我们开始做。这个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喜欢？如果喜欢，点个小心吧。